啊，我要向大家来做个说明，就是说，内政部站在宗教的服务机关啊，我要特别强调，宗教不是用管理的哦，所以有人一直讲说内政部是宗教的管理机关哦，我常常讲说内政部是宗教的服务机关，所以我们在服务宗教，宗教来服务我们人民，来抚慰这个社会的人心，我们非常的感激。但是因为实在是这一次的国际上的这个瘟疫，真的是来势汹汹，而且大家了解，很多国家都还在整个滚动的发展之中。那到底高峰是不是过去了？现在看起来好像高峰是还没有过去，很多的专家都这么讲，可能还会有另一波高峰。所以在这里来讲，那我们的健康是相当的重要。那我们神明就是保佑我们人民的身体健康嘛，所以神明慈悲哦，我相信啊，我们很多神明他们也了解哦，保护我们人民。所以在这里来讲，我也感谢很多的公庙都已经延期或者取消相关的这些活动，我知道最少都一两百间以上，然后也有跟我来做说明。那当然我在这里也在这里提到说，我们很多的活动，尤其大型的，不管你在户内户外，如果是人数非常众多，而且来这些参香或者绕境等等是来自于四方各地的，你根本就不知道他是从哪里来的。好像我几十万人，你不可能每个人都登记嘛。所以在这一个为了健康跟为了瘟疫的这个防止，所以我才会拜托我们所有这些啊大型的公庙有这些绕境活动的，请拜托必须要做好有关要延期的这个准备，而且要立即做好延期的这些相关的准备。那至于啊是不是要有进一步或怎么样，我想我们感谢很多宗教团体已经开始在跟我们做相关接触，会一一的啊去跟宗教团体来做相关的沟通跟磋商，所以很快的会有一个结果。不过我在这里还是要感谢所有公庙，我们抚慰人心各个宗教团体啊，对我们民生还有这个瘟疫的一个防治的支持啊，譬如说我们的慈济、我们的佛光山等等相关的，他们的很多法会也改为用线上的直播的啊，所以我们会看到我们保安宫单单这个法会，你看做得这么的庄严跟殊胜。哦，那也来祈求这个国泰民安，所以我想在这里就是内政部的态度就很清楚的表达。所以今天下午我相信我们次长讲的就是说，我们要拜托也要做好相关的啊，有关如果要延期的这一些备案跟准备。严董事长现在认为说，他现在把球丢回中央，他认为说是您放任在网上让大家带，不断的谩骂哦，这样会受不了哦，尤其啊。哦，针对我，唔通针对阮老爸，哦，八十四号啊，电话规工伫骂，防疫中心要写咧阮厝，哦，我唔是专家，写咧阮厝，我嘛无法度。我想他不会这样讲啦，吼，这个我想没有这个意思，吼，没有什么放任。人民对于防疫的这一些，大家都会表达关心啦，吼，所以我想倒不是这个意思，吼，我们不必去啊，对严董事长这个话，吼，去做一些质疑，不必哈。严董事长也是非常的发心跟好意，他是一个很虔诚的妈祖的信徒啊，所以我相信他也是啊，为了整个宗教的活动，这个我们要肯定他。好，谢谢。不然这个我想指挥中心出来，根本就我们宗教团体也不必什么动用什么权，但指挥中心还有我们政府，因为疫情防治的需要出来的时候，我相信我们公庙都会主动的配合。